直风枪的使用技巧，我们以快客861为例给大家进行讲解。直风枪一般采取比较小的5毫米风枪口径的风嘴，特点是受热相对比较集中，出风比较猛。由于风枪口径比较小，所以可以做到指哪打哪。旁边远器件受到伤害的可能性就会降低。一般直风枪经常运用在比较小的芯片或者远器件的拆装，蜂胶芯片的各边胶拆内连座。因为一个主板上除了 CPU 和硬盘以外，剩下的基本上都是小元器件，所以直风枪在我们日常维修中使用的频率非常广泛。这个按键是直风枪的开关，按下按键，显示屏亮起，拿起风枪。此时显示面板上显示的数值，这边是温度，这边指的是风力，这边写着 ARR。的是风力加减键，向上风力增加，向下风力减少。这边写着 TEMP 的是温度加减键，向上增加温度，向下减小温度。这里的 CH 通道依旧是常用的温度记忆通道，我们经常使用的有3个温度。通过按键，温度调整到330度，风力调整30。长按 CH1 不动，听到滴的一声，温度锁定在 CH1 通道。这个温度一般应用在蜂胶芯片的各边胶、焊盘除胶、芯片除胶、芯片止息等领域。继续温度调整至450度，风力保持30。长按 CH2 不动，直至滴的一声。此温度经常适用于安装常规小芯片以及拆装电容电阻等小元器件，移除窄边屏蔽罩，以及拆除内连座使用。继续调整温度至500度，风力保持30，长按 CH3 不动。这个温度一般是老手使用的，或者使用在散热比较快的主板，比如 iPad， 比如双层板。一张图总结一下关于直风枪的知识点，有需要的点赞收藏。记住，任何风枪温度只是参考，手法才是王道。温度低了多吹会儿，温度高了少吹会儿，决定安全的永远在于你手上的力道。这集直风枪以及上集旋风枪讲解的温度是新手的建议温度，为了给新手提供更多的容错时间，所以讲解的时候温度偏低，吹东西以及安装东西相对比较慢。在我们实际维修中，每把风枪的温度都有自己不同的温差，自己根据不同的风枪和手法的熟练程度，上下30度左右自行调整。这里有些小伙伴不免产生一个疑问，比如同样是修手机，为什么别人可以一直使用500度？这是因为高手可以通过风枪口距离主板的高度来调节最终落到主板上的温度。因为需要高温时，风枪口距离主板近一点；需要低温时，风枪口距离主板远一点就可以了。行，祝大家早日成为高手中的高手，持续关注我，下节课给大家讲解电烙铁的使用方法和技巧。